在上一篇文章中， AI 真人化了北条司老师笔下的女性角色，很多小伙伴们都确认了他们的确是童年的启蒙老师，但是评论区里也有好多小伙伴高呼桂正和画的女孩才是真正的启蒙老师，同样强烈要求 AI 真人化。好的，这次就来满足他们的愿望。导演，音乐停。这一幅画十分有代表性，有小伙伴调侃说桂正和大师画屁股的功力90年代当时无人能及，桂正和自述在现实生活中其实异性缘并不算特别好，所以他并没有花太多时间在与女性的交往上，这使得桂正和老师有非常充足的时间研究美少女的形体美以及各种男女之间的浪漫故事，单身汉的才能就是这样被激发出来的。桂正和是酒井法子的歌迷，他们曾在电影《少女的大碟》中合作过，桂正和也在第一碟的第三段 Tomorrow is Tomorrow 第二碟的第六段及第十段 Paddle of the Heart 及 Us in Dream 中现身。另外 IS 中尾月一只剪了短发后的造型也有酒井法子的影子。顺带提一句，车田正美老师好像也是酒井法子的粉丝，据说雅典娜的原型就是酒井法子，其笔下很多人物的口头语中也经常夹带酒井法子的昵称 No Repeat， 可见这位少女偶像影响之大。在90年代，80后们相比于堂堂正正付钱买起的漫画，买这本书却要显得鬼鬼祟祟的多，这种场景在上世纪90年代非常常见，因为前者选择的是鸟山明，而后者选择的是桂正和。桂正和的作品常常与另一位大师鸟山明并称，他的作品内容略带情色，因此在爱好者之间买漫画的时候被认为是堂堂的买鸟山作品，悄悄的买桂作品。在日本还曾经这样做过，桂正和真的被认为是少年漫画中尺度的分水岭。这样说吧，如果尺度高于桂正和，这部作品就不能按照少年漫画的规格出版。ICE 电影少女、Zetman、月光淑女、DNAR 都值得一看，可惜当时国内引进的时候都免不了被出版色黑笔和谐，就这样，某些页面也是不见踪影。关注我，带给小伙伴更多你们喜欢看的 AI 真人化作品。Nice.